今天呢，我就想和大家伙一起来聊一聊这个普通人，不是专业人士啊，普通的天文爱好者是如何去探求星空的。这张照片呢是今年的正月初四傍晚的时候，我在这个上海东方明珠这个电视塔底下拍了一张照片，正好是叫金星伴月，然后上面的是金星，下面的是月亮。如果这时候我们拿一个望远镜去看这金星的话，我们会发现这金星和月亮一样，也是一个月牙。这种现象只有说在地球轨道以内的天体才会出现。在日常天空中都能看到什么天体呢？理论上在每天晚上都能看到3000余颗恒星，但是我们现在在城市里边每天晚上可能看到不到10颗恒星。在这个星空的背景上，古代的时候人们就发现有那么5颗星星总是在来回的游走。我们中国古代人呢就用五行金木水火土来命名这5颗星星。后来发现的天王星和海王星由于太暗，我们肉眼是看不到的。整个太阳月亮加上这5大行星，这个组合有一个词叫七曜。如果在座有学日语的同学，你们可以想一想，在日语中从星期一到星期日都是用这个七曜来命名的。还有一些我们肉眼所不能看到的天体，这就所谓的就是深空天体。深空天体一般大概分3类，其中就包括我们银河系当中的星云、星团，还有我们银河系之外的河外星系。就像我们照片上看到一样，它往往会发射出绚丽的色彩，但是我们用肉眼看不到它。很多同学就说，那我如果拿了一架天文望远镜，我用天文望远镜去看它们，是不是就能看到呢？很遗憾，往往不是这样的。在天文望远镜里我们看到天体实际上是这样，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首先太阳和月亮我们能够看到它的表面，但是呢通过望远镜并不能分辨更加细。而行星就像这个土星一样，在天文望远镜里边是这个样子，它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实验面，并不会像我们在图片上看的是一个非常漂亮带一个有个草帽光环的那样一个行星。而对于深空天体来说就更惨，往往所谓的深空天体我们只是看到视野当中一片散落的星点，而对于星云和星系来说仅仅是我们叫做一抹淡淡的云雾。但是天文观测除了用肉眼进行目视观测以外，还有一个重要手段，就是照相观测。就像这张幻灯片显示的，照相观测在过去一直是使用胶片，大家伙听说过吗？最早以前那个胶卷相机，像我们这右边这个天文望远镜，就是紫金山天文台的近地观测天文望远镜，他们用的是什么？用涂满这化学介感光介质的玻璃板，叫干板，用它进行照相。一直到最后才发展到用 CCD 去照相。长久以来呢，这个照相观测仪制是专业天文台固有的这个专利，我们普通老百姓是就是参与不进去的。一直到上世纪80年代胶片相机得到了普及，所以有一些业余人士就开始尝试用胶片相机去拍摄天体。这几张照片是胶片相机所拍摄天体里边的佼佼者，是吧？当时我们看这个右上角这个彗星，拍摄这个彗星的时候它的难点在哪？因为当时没有这个电子设备，没有电脑软件控制，我们俗称叫人肉导星。因为要对它进行长时间曝光怎么办？在镜筒的旁边再放一个小望远镜，里边有一颗十字丝，把彗星定位在十字丝里边，然后用眼睛去看，手在这儿进行微调，一跟踪就是半小时。一直到了后来数码相机出现并得到普及以后，我们可以在后期用软件对它进行处理，所以我们现在普通人用一架普通的数码相机就可以拍出像这样的星轨影像，它是用软件叠加出来的。随着后期呢一些更加专业性的
设备出现，人们就可以用它去拍摄深空天体。最右边这个叫赤道仪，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每天这个日月星辰都是东升西落的，它也是二十四小时转一圈，所以我们在用相机对天体进行拍照的时候，必须得有一个跟踪器，这赤道仪就是跟踪器。而且我们对天体进行拍照的时候，并不像我们平常人物摄影咔嚓一下就 OK 了，是吧？百分之一秒或一千分之一秒，对天体进行照相，往往曝光都是在几个小时以上，所以必须要精准的跟踪，稍微晃这张照片就不能要了。我们将这些设备组装起来以后啊，就是这个模样，是吧？它上面扛着那个小望远镜叫做导星镜，它是用于精确校准用的。后面那红色的是什么？就是它的相机，是我们叫冷却 CCD。 我们用这样的设备对准天空，就可以拍摄出类似于这样的，像这样的这个发射星云。我们用肉眼看上去它其实只是几颗星星，但是我通过这个望远镜对它长时间曝光以后，哎，就可以把它周边的云气显现出来。除此之外呢，还有一种摄影技术是最难的，就是什么？对行星的表面进行摄影。刚才我们看到望远镜里边的木星，那个土星是很小的。行星一般都是什么呀？亮度十分的亮，亮度十分的高，但是呢，它的视源面积又特别小。我们如何将它拍摄下来呢？我们经常说高手在民间，业余界的达人们硬是开发出了一套拍摄行星的方法。怎么拍呢？就用我们平常聊天用的摄像头。他将我们平常聊天用的摄像头接在天文望远镜的后端，并且想法延长望远镜的焦距，然后对准比方土星，对准土星拍摄一段视频。比方说像是这样，我们可以看到这段视频在大气的湍流影响之下，土星表面变得十分模糊，而且在不停地抖动。不过这没关系，我们都知道每一段视频都是由成千上万张单独的影像所组成的，我们后期可以用软件对这些虽然像素很低但是数量众多的小照片进行叠加处理，最后就可以把木星拍成这样。这和过去我们一说专业的天文台拍摄的影像毫无二致。用这样的技术，我们还可以将土星拍成这样，同时我还可以将月球表面拍成这样。所有的这些摄影技术都是在近十年之内发展起来的。但是另外一个问题来了，我们掌握了摄影的技术，但是我们又面临着城市的灯光和大气的污染，使我们无法在城市当中去进行观测和摄影，那怎么办？对于星空爱好者来说，只有远离都市，去荒郊野外去观测。但是在野外观测，我们会面临很多困难，并不像我们想象中那么浪漫。比方说在夏天我们要抵御这个蚊叮虫咬，在冬天我们要又抵御着严寒，而且这些设备在严寒的环境之下性能会急剧下降。最具风险性的是什么？我们相机和电脑屏幕的辉光往往会在夜里招来很多不知名的动物，你在这里拍着照，他们在那个角落里窥视着你。所以在我们业界有这么一句话叫做搞摄影要钱，玩天文要命。那怎么着来缓解这样的困境呢？在2010年前后，在我们国内就有些业余人士开始尝试着要建设远程控制天文台。我和我的伙伴们在当时也有这样的筹划，但是建设一个天文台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它需要做好多方面的考虑。第一个考虑就是要选址。最后我们把我们的这个台址放在了距离我们石家庄市区40公里外的灵寿县的有一个小碧林场。2014年的6月份，我们天文台开始破土动工。除了这个土建工程以外，所有的装修布线还有软件集成还有一些望远镜设备的安装都是由我们独自设计完成的。在这期间
极大的锻炼了我们的动手能力。我本来我是什么都不会的，但是盖完这个天文台之后，木工、瓦工、电工，还有车工、铣工、刨工我都会了。我估计我现在能达到四级电工的水平。当然这也是被电了几回电出来的。我们可以看到右下角这个建筑就是我们建成的天文台，里边那个人是我啊。我们这个天文台建造的形式是什么？是两间形式，其中西边那间小屋是控制室，而东边这个大屋的房顶是可以推开的，我们把它叫做极顶平推式。为什么不把它建成像我们传统的这个圆顶呢？因为圆顶是专业天文台的造型，因为它一般只观测一个目标，所以它只需要圆顶上开一道狭缝就 OK 了。而我们这作为就是业余天文台或科普天文台的话，我们一晚上可能要观测 N 个目标，所以我们必须要把房顶全都打开。我们首先对望远镜自身进行了一个改造，我们叫做智能化的改造。为什么？因为我们在使用望远镜的时候，我们会进行调焦啊、找星啊、校准啊、拍照啊，所有这些动作我们都必须得让计算机来控制。所以我们首先做的就叫智能化改造，我们把望远镜的上面所有需要手动的部分都改造成了程序控制。这两台望远镜是分别对于大市场天区和这个深空天体摄影所安置的，同时我们又自己制造了一架14英寸的大口径牛顿反射式望远镜，也放到了天文台。我们同时又为每一架望远镜都安装了专业的星空软件，通过星空软件就可以实现精准的34000多颗天体精准的就是搜寻和定位。经过2个多月的建设，大概是在2014年8月份，我们的天文台终于完工落成。由于在附近有一个叫做碧林宾馆，所以我们干脆就把我们的天文台起名叫做碧林天文台。通过远程控制，我们可以对天文台的观测窗口进行遥控，使它打开，同时还可以用监控摄像头对天文台内部的设备进行环境监控。同时我们还可以对天文望远镜进行任务制定，这个视频就是当时我们给望远镜制定的一个任务。什么叫任务制定呢？就是说我在晚上观测前，我可以给它制定一项任务，就是说要观测某一个天体，对它要拍摄多少张照片，每张照片要曝光多长时间，中间要切换多少次滤镜等等等等，然后图片存储在哪里。当设定完这些任务以后，我就会把这个指令发给望远镜，这时候我去干什么？我就可以去睡觉，等我第二天睡醒以后，我就可以从天文台的服务器上把前一天晚上拍的影像下载下来进行后期处理。我们这个在多个场合都进行了测试，测试的结果表明天文台采集的一些数据是完全可以应用在各种媒介上，比如说学校的教室、家里的电视，甚至我们的手机上。说到这里呢，我相信就是在后期未不久的将来，观星的设备一定会是越来越简便，智能化越来越高。观星者呢，普通爱好者呢，进行观赏星空应该是一件比较容易的事情，同时也有可能会参与一些专业的天文研究，这在一些发达国家是一个很常见的事情。当我们用肉眼去凝视这个深邃的宇宙的时候，我们肯定会对周边的世界有一个新的认识。还是那句话，科技拉近了我们与夜空的距离，我也相信未来的璀璨星空也一定会触手可及。谢谢大家。